自从来这屋睡了1个多月，我瘦了7斤啊！哎呀，我感觉了，你看我精神萎靡不振的啊！跟我没关系吧？啊？跟我没关系吧？给你多多少少你妈没叫，啊？你妈没叫。啊！嗯，我也做。滚！这个不吐呢，跟你不错跟你的关系这个不吐。还是有一点儿的。怨我？哎，一会儿人都着怨谁了啊？我跟你说了嘛，你知道我天天搁这儿是咋？哎呦，我的乖乖啊！你知道我搁这儿是咋过的啊？哦，我的乖乖，乖给叔阿姨笑笑呗。以后乖乖，这不要摸俺的乖乖，我说啥不搁这屋住。爸爸起来，叫妈妈去。你爸爸起。以后乖乖叫妈妈去吧。你去吧，爸爸起奶好喝。我都脱了衣裳了。穿上。哦，好乖乖来。快起来。成天都是这。哎呀。穿你的吧。哟。啊，喝吧。那样，过来亲亲爸爸。治了。好，抓被窝里吧，喝吧。我说这1月多，我瘦7斤，我跟你说了没？他俩都是这，你知道不知道？你俺媳妇还要打呼噜，哎，我不打，我都没打过。我没给你拍下来，你记黑我叫给你，我都给你拍下来，哎，那瞧是不是你说的？哎，俺妮儿拍着他，妈妈，俺媳妇真爱俺妮儿。就是你打呼噜叫人吵醒了。妈妈咋打呼噜了呀？哎，乖乖，妈妈打呼噜了。听见没？宁，你再学学，给叔阿姨学，妈妈咋打呼噜的？还得趴这儿呼噜。哎，我说啊？我要天出门好像挨了一顿打。挨打了？啊？为啥？好像搁这唱歌的，说是噼啪啪勾了劲了吧？那肯定唱的可难听。我专门唱的可好听啊。你吧，你那嗓音我还是着的你。我跟你说，你今黑照顾着点，你今黑要是再唱不是，你估计还得挨打的。成天也不知道自个儿拿点边儿，不是的唱不中，黑了还唱，不打你打谁？我唱的可好听啊。现在衣裳都洗了吗？这出日头了。洗着了，你们看洗衣机都快冒烟了。呀嘿，哟个呀，你滚呀！你个咦呀嘿呀，你看这乖乖在这鬼里啊！哎，妈咋打呼噜呀？就这样呀？这天还打他，懂不懂？啊，叫你吵的睡不着，是不是？好乖乖的，鸡巴抽的糊蛋的脸。